中华民国国运昌隆，国泰民安。今天我们需要的是一次性的、一个可预测性的、一个很延续性的两岸关系。虽然我们绝对不可以在压力之下屈服，可是呢，政府再三的宣示，我们不会重回对抗这个老路。万岁！万岁！万万岁！万万岁！